我叫多多，因为我多嘴，所以叫多多。我叫咪糊，因为我胖嘟嘟的。A B C D E F G， 学好英语最神奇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们就要学习拼音知识和认识汉字了。汉语的发音很丰富，所以拼音字母要比英文的字母多得多。大山的山字就像一幅高山峻岭的画。波泼莫佛德特讷勒，拼音童谣快乐屋。